治进程。今日说法，一岁半幼童被人抱走，警方出动多方寻找，竟毫无消息。书包啊，穿乱了，有病了，在任何地方不是自己的亲生父母，他会不会照顾他？苦寻20载，杳无音讯，他在哪里，过着什么样的生活？找不到他的话，我这辈子的话，死不甘心，死了都不甘心。8000里路云和月，老父从风华正茂找到两鬓斑白。今日说法为你播出，儿子，你在哪里？欢迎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家住重庆市万盛区的胡唐森，直到今天依然记得24年前他接到的一个电话。在那个电话接完之后，老胡就感到恐惧、迷茫，甚至是绝望。因为电话的那头，他的家人告诉他，老胡唯一的儿子丢了。1987年10月，老胡还在重庆市万盛区的一个镇计划生育所上班。他记得那天家里来了一个电话，改变了他此后24年的生活轨迹。说了就是说现在没找到孩子，但是我心头我觉得我有点感觉，可能是被拐跑了。那一年老胡27岁，儿子只有1岁半，叫胡正文。他无法想象一个小小的孩子怎么会丢了呢？回到家中，妻子文红梅对他讲述了丢孩子的经过。我们是在弄房子，是在弄房子。这个小孩是由我们表弟抱起出去耍。老胡的爱人说，事发那天，1岁半的小正文是由13岁的小舅舅看管的。一发现孩子不见了，家人还以为孩子是被熟人领到家里去玩了。可是胡家人找了2-3个小时，也不见孩子的踪影。直到下午，小正文的爷爷才去派出所报案。这是重庆市桃子派出所当时的报案记录，上面写道：今天上午9:30左右，张兵带我家孙子胡正文到公路边玩耍，被一个穿蓝色西服30岁的男青年抱去。当时那青年说认识我，叫张兵到商店买水果糖。张兵不知情况，将我孙子交给那人抱着，就去买东西，回来发现没人了。真的是小孩被拐卖的、拐骗的、走失的，这种不多。老张是负责该案的警官之一，同时他还隶属于公安机关的一个特殊机构87办。87办是在87年中央出了个文件，就是87号文件，所以说都成了那个87办公室。这个文件主要内容是什么？主要是针对打劫拐卖妇女儿童。在1987年的重庆市万盛区，拐卖对象多为妇女，而胡正文是当地被拐走的第一个孩子，因此老张和87办的同事下了很大的力气来侦办此案。警方分析，抱走孩子的人既然知道孩子的爷爷是谁，又能叫出孩子的名字，此人很可能对胡家的情况相当了解。就说对相关的这些关系人，就说小孩的这个家长有没有这些利害关系，有没有矛盾，有没有这些涉案报复啊，现在这些情况都做了了解，都是个一夜排查。而另一方面，警方发出了大量的协查通报与寻人启事，在最大的范围内获得线索。在警方进行深入调查的同时，胡家人也在不停地寻找。老胡不但发动了家庭中的每一个成员，而且还请左邻右舍帮忙寻找。头那个礼拜的话，是基本上是这30个人坚持来找。帮助老胡找孩子的人很多，有些人不熟悉小正文的样子，老胡就会给他们看这张照片。我们这边有一个习惯，到周岁的时候都要给孩子拍一张照片。老胡不但会让人们看看这张孩子留下的唯一的彩照，还会告诉他们小正文有一个明显的面部特征。就是他那个这个眉毛啊，
这个两个密保那个中间那个个儿的呢，你有一口子，就有点，就说有点强国子，但你有口子嘛，就是那个是这个，仅凭这一点点特征，老胡的家人邻居们就开始了寻找。我看见我才真那个那个礼拜到处都找了，都找了，嗯，都找，到处问呐，博问呐，远方啊，近方啊，都问。亲人们和邻居们总共有30多人，花了一个多星期的时间跑遍了附近的市县区，依然没有任何有关小正文的消息。自家人找不到孩子，老胡更加寄希望于警方了。然而在那个年代，老张和他的同事们的侦查手段却十分有限。跟现在也不一样，现在是属于信息化时代，这样子通过网上网络是吧，信息化这样子，说当时这个当时肯定是毕竟了好了，上次主要是摸排查。这样的调查警方持续了半年之久，在走访上百人之后，结果仍然是一无所获。而此时老胡和妻子的情绪跌落到了谷底，作为父母他们感到绝望，甚至陷入了深深的自责。那个时候我真的不知道怎么，我觉得我对不起孩子，担心他就是说，你看本身小的话没得生活，还要就是要靠大人照顾嘛，嗯，这样出去吃饱啊，穿暖啊，有病啊，在任何地方不是自己的亲生父母，他会不会照顾他，会不会关爱他，嗯，这是那一天，嗯。1岁半的小正文刚刚学会走路，吃饭还需要别人喂。老胡和妻子无法想象，没有了父母的呵护，孩子会是一种什么样的境遇呢？究竟他有吃都没得啊，是冷不冷啊，是不是啊？啊，那天毕竟都天气都有点凉的噻，是不是啊？丢了孩子之后，老胡的爱人常常暗自流泪。后来就少言寡语，家人总是会看到他默默地做家务，默默地摆弄着和孩子有关的东西。尽管警方很努力，但是在当时的条件下，小正文还是没有下落。孩子丢了，生活还得继续。1988年，老胡跟妻子又生了一个女儿，孩子的出生给这对患难夫妻带来了暂时的快乐。因为丢儿子的痛不久之后又重新袭上了他们的心头，很快老胡又踏上了寻子之路。那阵儿有被抱的小孩啦，是个男孩啦，跟我一个差不多大呀，都要联系机器看一看啦，是不是我的小孩啦，有时候一个月去2次3次的呀。是个男孩，大家跟我们一起跑的地方的话，可能是300上百。哦，老胡说，这些年中，他经常从充满希望到失望，再从失望中燃起希望，但是他始终没有放弃。与此同时，公安局的老张也没有放弃寻找，在每一起和拐卖儿童有关的案件中，他都会留意可能知道小正文下落的人。拐卖妇女儿童嫌疑的，对，或者澄清，就说是作案的。然而，这么多年来，老张在这些人身上竟然没有发现任何线索。1987年之后，原来的八七办公室更名为打击拐卖妇女儿童办公室，延续至今。老张的同事也换了一波又一波。就这样，20多年过去了。有的已经这个退休了，有的已经去世了，办案人员的话都有。当年36岁的老张已然鬓角斑白，而当年家境殷实的老胡一家人，多年来为了寻找儿子，落得现如今只能勉强度日。那还就是我老公一个人的工资个，我没上班那还，反正。发点工资了，一般都花完了。这些年，老胡的妻子操持着家务，教育着女儿。老胡上班找儿子，
所有的收入除了用来维持基本的生活和孩子上学，其余的全部的钱都投入了寻子的路上。这栋房子是小正文丢失那年建的，当年在村子里是很体面的，可是20多年过去了，却仍然是原来的旧样子。现在都撇了，现在是我们那些都是下等了，这种房子了都是下等了。即便是生活再艰苦，也没有阻断老胡和家人对离散骨肉的思念和寻找。那我的心里呢，找不到他的话，我这辈子的话死不甘心，死了都不甘心。就连老胡的爷爷，也就是小正文的曾祖父，在离别人世之际，还念念不忘走丢的孩子。连他的祖祖到落气的时候带的念叨，我的爸爸，我的爸爸要落气的时候，我们正文的这的时候都是好狗也狗了，这都是最后的一句话。一晃20多年过去了，当年1岁半丢的娃娃到现在已经该是个大小伙子了，他过得好不好？他知不知道他的父母不在身边？他会不会也在找他的父母呢？老胡一家人经常这样问自己。老胡也在想，在我的有生之年，我还能不能见到我的这个儿子？直到2009年末的一天，有人告诉他，有一个叫宝贝回家的网站可能会帮助他。他认为的话哈，就是那种方式比较好，好的呢是呢，找的范围大。宝贝回家是专门帮助失散儿童和家长寻亲寻子的网站，丢失孩子的家长和被拐卖的儿童都可以在这个网站上登记信息，网站的志愿者们会帮助他们寻找亲人的线索。叫喜心也好，叫希望也好，反正当时没得好大的。我自己认为的话哈，我是像那个灯个照相个，那会找到娃儿嘛，是不是嘛？不过他还是在宝贝回家的网站上登记了资料，在他看来，这只是一次不应该放过的机会而已。登记的信息是这样记载的：胡正文，男，出生日期1986年4月23日，失踪日期1987年10月5日，失踪地点重庆市万盛区南通支路。失踪人特征描述：两眼角尖、鼻梁梗上有一小黑痣，头发有点发黄，嘴唇有点发厚。很快，老胡的资料被宝贝回家网站的志愿者小梅看到了。如果有这种登记的资料，我们所有的志愿者会对那个我们网站所有的，就是说寻家的孩子做一次比对，就看有没有疑似的线索。经过梳理，小梅认为老胡家发布的寻子信息至少有三个关键词：重庆，1986年生，黑痣。按照这三个关键词比对之后，小梅发现这和一个寻家孩子的信息有点接近。他们那个相像的地方就是说，那个孩子他被拐来的时候，就是别人提供的线索说他是被一个重庆人拐到福建的，福建长乐的。这就是那个寻家的孩子，名叫张天雄，是福建省长乐市人。他的登记信息上写道：出生日期1986年，失踪地点重庆，从小到大额头中间就长颗痣。小梅认为张天雄和胡正文的信息非常接近，随即他和胡家人和张天雄分别取得了联系，介绍他们相互认识，看看他们能否找到亲人的感觉。他有颗痣，但是在下面没在那个眉毛之间，没在他那个中间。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孩子的身高比较高，他那个自己说自己1.78米，他家父母就是说身材没有这么高。老胡和妻子认为走失那年儿子的痣长在眉心，而张天雄的痣长在额头很靠上的地方。另外，老胡的身高只有1.65米，妻子身高1.60米，而张天雄则高达1.78米。这样一看，张天雄不太像他们的孩子。当时就否定那条线索。基本上是那个。不过志愿者小梅并没有因此放弃，她给老胡和张天雄提出了同样的建议。
去采血验那个 DNA， 我说这样就是说你那个数据那个进入那个打拐那个数据库会和亲生父母比例出来的。按照志愿者小梅的建议，老胡和妻子来到了重庆市万盛区公安局采集血样，老胡夫妇的血样随后被送往重庆市公安局做 DNA 图谱分析，最终这些 DNA 信息又被传送到了公安部的数据库中进行比对，一旦比对成功就可以找到他们的儿子。然而血样采集之后，胡家人等待了好几个月还是没有任何关于儿子的消息。老胡没有想到在公安部的 DNA 数据库里都没有找到儿子的数据，老胡甚至琢磨这个孩子还在不在人世啊。可是志愿者小梅注意到了一个细节，那就是远在福建的张天雄他没有去采集血样，所以他的数据就没有进入到这个数据库里来。虽然老胡看着张天雄那个样子也不觉得他就是自己的儿子，可是张天雄的情况跟老胡家匹配的可能性很大。那张天雄为什么没有去采集血样呢？就是我这边的父母，我这样做我觉得是不是有点对不起他。张天雄也一直在纠结着，他担心自己寻找亲爹亲妈的举动会对不起养他成人的父母。曾经张天雄以为他们就是自己真正的父母，可是十六七岁的时候他开始注意到同村人的风言风语。我在前面找，人家在后面说，他说哎，这个孩子这么大了，拐来的孩子，反正就是说这个孩子那个来历不明嘛。其实小时候张天雄也听过这样的闲言碎语，他一直以为这是大人们在开玩笑，但是长大以后他开始觉得这里面一定有些蹊跷，可一直到23岁的时候他才敢向爸妈挑明这件事。那一天我就是问他了，我说我是不是我是不是你们亲生的，然后他们就说那个他们就说我养了你这么多年你还怀疑我，然后我就说别人，那为什么别人这么说都说我是那个拐来的，然后他们就很生气嘛，很生气，然后我就跟他吵架，就吵起来了。父母的强烈反应让张天雄不敢再质疑自己的身世，可是街头巷尾的议论并没有停止，这让年轻的张天雄感到无所适从。生活中人家老是指指点点，说这说那的，那时候真的有时候很气，有时候都跟别人打架了，别人说这个别人吵起来，反正无所谓，什么事情都无所谓的。一旦无所谓做些什么呢？喝酒、黄、堕落，就选择这些了。看着儿子如此痛苦，张天雄的父母不忍再隐瞒下去了。2009年，也就是张天雄23岁的时候，父母说出了他的身世。一共那个工资被多少人用力，用力在的，被人雇的人，被人雇没去。他说是别人说是四川那边带过来的，干杯，换到怎样？两个人包围，你有没有得几件东西？有几百行李啊？你行李2200。家里人告诉张天雄，他是从一个重庆人手里买来的。那一年正是1987年，当时张家已经先后生了6个女儿，可就是没有生出盼望已久的儿子。那个刚抱我的时候，你爸爸妈妈高兴吗？肯定高兴，跟天上掉饼一样的，肯定高兴，还不高兴？高兴的要死是吧？为了让儿子过得好，张家人把6个女儿中的3个送给别人抚养，留在家中的3个姑娘只有大姐上了小学6年，其他的2个从来没有念过书。家里8个是吧？家里6个，我奶奶一个，还8个啊，哪里那个供得起读书是不是？每次都不读没。那你们委屈吗？不委屈。怎么会不委屈？我的弟弟哪里委屈啊？是不是？姐姐们的付出都是为了让弟弟张天雄过得好，
而张天雄似乎也的确给这个家庭带来了好运。在他到来的第二年，张家的爸爸妈妈就生下了个儿子。对我跟我爹都一样，一样的心，吃的穿的什么的都一样，都一样，有一样的。有时候他们好像照顾我还比较多一点。正是因为养父母的这份爱，让张天雄从来没有怀疑过自己的身世。可如今知道了事情的真相，张天雄无法抉择，究竟是寻找自己的亲生父母，还是全当任何事情都没有发生呢？我担心他们会遭别人说闲话什么的。什么样的闲话？就是人这么大了，自己还跑去找自己的父母，你是不是白养的？有了这样的纠结，张天雄始终无法走出做 DNA 鉴定的那一步。这样的状态持续了一年之久，张天雄的心态才渐渐发生了变化。因为随着年龄也大了，觉得二十几岁了再不找，人生无常的话，再不找，不知道发生什么意外，人家一辈子也找不到了。2011年2月，张天雄终于在福建省当地的公安机关采集了 DNA 样本。一个月后，在2000公里以外的重庆市，万盛区公安局刑警队长陈胜和老张带着一份比对的结果来到了老胡家。福建省长乐市一个叫张天雄，你 DNA 和你们那个两夫妻的 DNA 是非常吻合的，从医学的角度上来说话，从遗传学的角度说，那么张天雄就是你的儿子。这份鉴定书解开了压在老胡和妻子心里长达24年的心结，也为民警老张卸下了包袱。而再过3个月，他终于可以安心的退休了。我觉得了，这个案子破了，在我心里面，对，一个石头落下去了。听到了好消息，最该激动的老胡也只是高兴了一会儿，就平静了下来。此时在他的心中还盘算着另外一件事。我和我爱人，我们一家人都希望他回到我们家里面来，希望他回到我们家。老胡想要见到儿子，也想让儿子早点回重庆老家看看。宝贝回家网站的志愿者们决定帮老胡实现这个愿望，他们让老胡带着妻子女儿来到北京，在一次大型活动上跟张天雄，也就是他们的儿子胡正文见了面。老胡一家在出门之前，周围的亲戚邻居都替他们高兴。2011年4月17号，张天雄也就是胡正文的爷爷奶奶还有邻居对着镜头说了这样一段话。正文啊，今天是3月15，今天是你的话过25岁的生日了。祝胡正文今天25岁生日快乐。我是愿望是他要回来一趟，回来我们愿望是他回来。爷爷奶奶在这里盼望了几十年，盼望你的话呢，这次跟你们爸爸妈妈妹妹一起回来，全家人是欢迎你的。可以了吗？明天就跟他离婚，回去看一看。明天，太快了，我怕我不习惯了，要有点思想准备。看着视频里亲人们的召唤，张天雄显得有些茫然。2011年4月18日晚上，是宝贝回家网站为他安排的与真正的父母见面的时刻，而在这天下午，他的内心还充满着纠结。这种情绪与养父母的态度不无关系。天雄认到亲生父母了，然后这边的父母就可能不在他眼里了，是这样的。就没有原来只有一边父母那么对这边那么全心付出。他是说
也许是受到了福建家人的情绪影响，张天雄对志愿者说，他不确定是否会和亲爹亲妈回重庆，甚至不确定在晚上的认亲过程中是否真的会叫一声爸妈。谁都不知道大家期望的大团圆的场面最终能否出现。祝你生日快乐。在当晚的认亲活动上，主持人首先请现场的观众一起为张天雄唱生日歌，庆祝他前一天的生日。祝你生日快乐，张天雄，祝你生日快乐，新喜临门。在昨天开往北京的火车上，他才获悉昨天是他的生日。他和家人整整离散了25年，我们把他请到台上来聊一聊这25年他的经历，好吗？有请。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样的想法，想寻找自己的亲生父母？十几岁吧。十几岁的时候，当知道自己并不是养父母的亲生的儿子，那个时候心里边感觉应该是挺难受的。嗯，是挺难受的。周围的人怎么看？周围的人反正会说嘛，反正会说，哎，这个小孩不知道从哪里来，那就这。昨天天雄过生日，所以刚才呢，我们组织大家给天雄唱了一遍生日歌。但是过生日除了唱歌之外呢，还应该送礼物。接下来天雄，宝贝回家寻子网以及现场的每一位人士希望送你一个这样的礼物。你好，你将获得的生日礼物是你亲生父母的拥抱。爸爸妈妈，好，爸爸，哎呦，爸爸。